的石头塘村。这次调查，我正好赶上张家后人回到老家祠堂，在充满仪式感的礼节中祭拜祖先。九雷公好礼，好几位，祭祖开始，一碗。祭祖之后的家宴，是这个大家族难得的相聚。今年的家宴由张九龄第43世孙张细民和他的儿子张海兴掌厨。大多数家族同胞都外出谋生，而这父子则选择留在老家经营农家院，方便照看祠堂。张大哥告诉我，我要找的每位神助公长在一个我没想到的地方。在什么呀？树上。在树上。树上能有什么东西？那个很重要的地方。很重要的。什么东西啊？大哥，您在采什么呀？这是？沙虎，沙壶是什么东西？是石斛。啊，石斛是吧？